My name is Xingshen. I feel like I'm a microcosm of China's post-90s generation, a representative precisely crushed by the mountains of the times. I don't know how you, the reader, are doing now, but I've probably just lived through the most surreal first half of an ordinary Chinese person's life. M, a typical post-90s only child, a left-behind child in rural Anhui. Graduation coincided with the pandemic. At the peak of housing prices and interest rates, I emptied my parents' life savings to buy a house. Paying exorbitant dowries and gold jewelry, I finally got married in 2024. Then, less than a year into our marriage, in 2025, we divorced. Hen, less than a year into our marriage, in 2025, we divorced. Does this sound like a script written by a screenwriter? But this is my real life. I also want to ask you, especially my friends overseas, do people in other countries live like this? Do you also bear such heavy shackles for housing, for marriage, and having children? If life's script is set like this from the beginning, how can ordinary people like us break free? 我叫欣欣，我感觉我是中国90后这一代的浓缩，一个被时代大山精准碾压的中年人。我不知道屏幕前的各位现在过得怎么样，但是我刚刚过完了我最魔幻的前半生，30岁了。我是一个标准的90后农村的儿童，毕业就遇上了疫情，然后工作了几年，在房价和房贷利率最高的时候，买了一套房子，掏空了父母的半辈子的积蓄买的房子，付的首付，也背上了高额的房贷，就是为了结婚。24年，一家人付出了许多彩礼钱和3金4金，24年结婚了，然后呢，不到1年25年离婚了。这可能听起来像一段剧本吧，但这确实是我前30年真实的人生。我感觉我是中国90后这一代的浓缩吧，也是一个被时代大山碾压的代表。我出生在安徽中部的一个农村吧，那时候是计划生育实行的年代，中国人可能知道，外国人可能不太知道，也就是一家一般情况下只能生一个小孩，所以我也就成了独生子，从小没有兄弟姐妹的陪伴。等我稍微记事一起的时候，中国那时候正好加入了 WTO 2000年左右吧，那时候经济开始发展，所以呢，为了抓住时代红利，也是为了多赚点钱，我爸妈也就顺应时代的洪流，然后去遥远的沿海地区嘛，发达地区打工，而我就成了留守儿童，没有父母陪伴，也没有兄弟姐妹，寄宿在亲戚家里嘛，然后所以这样让我变得不爱说话，腼腆也内向。我以为熬嘛，只要长大了，一切
就好了。小学、初中、高中就这样一步步混过来，终于毕业了嘛。毕业了，我就想着终于能上班挣钱了，也能替父母缓解压力了。没想到的是，迎接我的不是广阔的天地，而是那个席卷全球的疫情。不过还好，幸运的是我在疫情之前，找到一份工作，虽然累一点吧，但是也有了稳定的收入，攒了点钱。工作几年之后，年纪也不小了，父母也开始了催婚，而且在中国呢，有一个不成文的规定，必须要有一套房子。为了让我顺利结婚嘛，然后父母也就掏空了大半辈子的积蓄，加上我存的一点点的钱，给我买了一套房子，付了一部分首付，剩下的就是我30年的房贷。那一年房价还在差不多最高点还没下来的时候，我正好买在了那个最高点，那是房价和房贷利率最高的时候。从我买完之后没多长时间，房价就开始下跌。不过当时我也不在乎，包括我爸妈也不是很在乎，因为买房子是为了住嘛，更是为了结婚。时间来到2023年，那一年我相亲了，朋友介绍的女生，按照一切都平平淡淡的，按照女朋友的喜好，把房子装修的，包括家具家电也都是她的喜好买的。24年的下半年，付出了3金4金，而且还有比较也不算高吧，一般的在中国一般的彩礼钱之后，我们结婚了。那是我包括我爸妈最开心的一年，我们都以为那是幸福的开始。不出意外的话，意外到了2025年，在农历新年之后，结婚半年之后，开始了冷战、冷暴力。我和我爸妈拼尽了全力挽留、妥协，依旧没留住。终于在2025年下半年，1周年结婚纪念日到来之前，我们办理了离婚。2025年，那是我近30年来人生的最巅峰吧，最开心的一年。2025年直接把我跌到了谷底。那一段时间我一直在想，我到底做错了什么？后来我想，可能是我太听话了吧。我为了一个钢筋水泥的房子，为了所谓的结婚3件套，为了过上人们中国人嘛都向往的老婆孩子热炕头的标准的生活，压上了父母的一切。努力工作攒钱买房子买3金凑彩礼，可是这么努力到底是有什么意义呢？
我们这一代人好像就像是西方神话里面的一个神，推石头的西西弗斯，好不容易把石头推到了山顶，想着接下来就轻松了，接下来就幸福了，可以喘口气了。结果时代的大手，命运的大手一挥，石头又滚了下来，压到了我们的身上。现在，刚刚过完2026年，现在是刚刚过完中国新年的元宵节，我来到了这个只剩下20多年房贷，然后只剩下我一个人的房子，我不禁在想，有什么意义？为了一个钢筋水泥的房子，为了人世俗规定的吧，老婆孩子热炕头，掏空了几个钱包，背上了债务，然后换来了却是一地鸡毛。拍摄这个视频呢，我也就是想记录一下我这个普通的中国中年人吧的失败。我也想问问屏幕前的你们，尤其是海外的朋友，你们也是这样生活吗？为了房子，为了彩礼4金，为了娶个媳妇，过上老婆还是热炕头的日子，背上了沉重的枷锁，然后如果人生剧本就是这样设定了，我们这种普通人到底应该怎么破局呢？我不知道我以后的生活会是怎么样，所以我决定用镜头记录下我脱轨后的新生活。我也想看看我这样一个人不再为了完成任务而活着，能活成什么样？也欢迎你们给我一些建议。这是我第一条 vlog， 我也不太会拍，只有真情实感，只是一个真实的被时代压垮的中年人。我96年出生的，我30岁了。中国人都说30而立，而我却把日子过成了一地鸡毛。也欢迎你们能给我一些建议意见吧。再见。